完了，然后我那个电源线就断在那个 iPad 里面，然后就没有声音了，然后我的电话就记录掉，炸掉了，炸了电话，没有啊，又要停了。哎呀，我要拿手机看歌词，我另外一个手机在哪？我另外一个手机，另外一个手机。没有线了，没线了，我就清唱好不好？我是海旁清唱第一人呢，我还仿清唱第二人。我没有音乐，我没有手，好吗？我就清唱给你们听一首《Lemon Tree》，第一次听我清唱的，就是太多意外了。平常我唱歌都是特别多意外，就是有些是没电流，没发电机没电，然后第二就是那个扩音器几乎要炸掉在地上面，几乎没能唱歌。今天我第一次来那个尖沙咀就是已经有意外了，真的我看谁，不是没事，好，你们不要走啊，你们不要走啊。我清唱的时候里面有没有鼓励的掌声？啊，惨啊，那谢谢，好，我再来。啊，你们给我打太子好不好？好不好？1, 2, 1, 2, 3, 4, 一个人孤单单的下午，当吹的每棵树都想跳舞。记得昨天你穿蓝色衣服，你说对爱太长就容易孤独，这句话什么意思？我不清楚。我爱上了雨，爱上你，多么希望下一次自由来去。原来心情脆弱的思念，反复看的电影一遍一遍，孤独的流着眼泪，想回忆太美。爱多美丽，充满香气，只是在心里的种子酸掉了底。我不懂我自己，越来越像 Lemon Tree。我一天一天的爱你。我不光不光不光爱会在谷底，还冷冷的天气，我爱上了 Lemon Tree。哒哒啦哒哒哒滴哒哒，不要停，哒啦哒哒啦滴哒哒哒滴哒。Isolation 就住进你心里。的一颗 lemon tree 干嘛呢？啊，什么学生都抢走了，去哪个尖沙咀唱歌？我的电话有没有炸掉了？我应该是时候要买一个新的了，我又买了3.0了。还有就是那个是苹果8都没用了，我要再买一个苹果16，就是双倍的重量，再装充电了，苹果16现在。16啊？我刚才也有意外啊，你们有没有看到？突然间你们看到天空，就是因为我的手机那个桨要是反了。你们说那个桨很好，我觉得不好啊，已经跌过两次。没事吗 ？OK 嘛，我清唱第一人啊，还有就是最多意外的一个人啊，最多意外的嘛，再来。好了。Isolation 就住进你心里。Isolation 期待下雨的一颗 lemon tree， 你总是望着漫漫海边，说着流浪过的梦容易实现，这句话什么意思？我不清楚。爱多美丽，就没有想起。只是在心里的总是闪耀流离，我不懂我自己，越来越像 lemon tree。 我一天一天的爱你，我不管爱会哭哭啼，还冷冷的
天气，海浪的天气，海浪的天气，我的爱是蓝梦锥。我觉得应该下次要找那个地方看大奉看大了，对了，然后我有靠背，然后后面，但是我们靠背都看不了围墙，围墙。对对对对对，不是，你们要给我打太子啊，对对，放打太子啊，对对，我绝不玩王，你们要提升他打太子。好，准备，繁星流动，蓝天 ，Hello。从不相识，开始心接近，默默以真挚待人。人生如梦，朋友如雾，难得知心几风暴，为着我不退半步，正是你。遥遥晚后，点点星光，息息相关，你我那个天。平常都是只要很临时观啊，但是从李锦中长大的都是最强的，对吗？从李锦中长大的最强的，是不是？就是我已经看惯了风浪啊，尤其是后面现在有风浪，所以已经看惯了风浪。谢谢惊喜，谢谢各位朋友。刚才都是因为有一些意外，所以现在没有音乐，都是好像是考验我的神，你可不可以唱歌了？好，我现在请各位在左上角的朋友们，你们刚进来的朋友们，请给他们点关注，好吗？谢谢。还有什么歌要听的？那歌声太好心分手，好心分手啊！哎呦，太可怜了。我从好心分手。好心分手，然后要有国语哦。要听国语版本吗？用我超大的国语唱好心分手，他们就会再复合一起，他们就不会分手。分开也好啊。你们要听什么歌啊？这么近的朋友们，我们在一起。有鱼之光，好，我先唱有鱼之光，好不好？因为他们要听清唱的有鱼之光，我得清唱有鱼之光，好吗？然后我就给你们唱好心分手，啊。人生这个 key 准备，一二三。人生于世上，有几个知己，多少友谊能长存。今日别离，共你双双两握手，友谊常在你我心里。今天这一暂别，他朝也定能聚首。不能会面，始终也是朋友。说有万里相隔，隔阻两地遥。多数见面，双双也知晓，友谊该不了。人生于世上，有几个知己，多少友谊能长存。今日别。共你双双两握手，友谊常在你我心里。今天这有阵别，他朝也定能聚首。纵使
是朋友，虽有万里差别，却总能微笑。不需见面，心中也知晓友谊。对，好心分手了，好心分手。然后上完大门之后不分手了，不准分手了，分就分吧。我唱国语的好心分手。难得有情人，好，我唱这首歌子给你们唱一首。好，我准备唱，好心分手。是不你也讲不出说话，未错我是说你想分手吗？曾给你信福都就像绵羊，何解会反有你一份的芝麻？也许该担心不应再说话，被放弃的我应该自保吗？如果我曾是个坏无人人，能不再让我试一下抱一下，为何梦不你走，从来没曾幸福过，恨太多没结果，往事成片是折磨，好想回去你万一把老牙关掉，闭上想让你走，回头吧，不要走，不要这样离开我，恨再多没结果，往事重提是折磨，好不想回去泪往一百老牙不够，不要送别最多，好心别走过海洋，从头努力也好过，终究不要好过，来年岁月那么多，为继续而继续，没有好处还是我，若勉强也分到不多，不如什么也失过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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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好心分手没结果，好聚好散也。你那个太高音了。可是可却也难好，那心就无谓再痛。好心你，那首那个咩歌写的？我不懂了已经啊，好心一早放开我，从头努力也好过，终究不要好过，为何争执最深刻，我如此哎呀，等一下，为人而分手，问你是否原谅我，也注定要一定负错，不如自己真守个破。很多时候就是有这个情况，都是要在逆境中长大才会成长。谢谢温迪送来的礼物，谢谢在直播间的朋友们，还有就是谢谢刚才还有曲各手里，谢谢，还有就是刚才在那个圣哥送来的礼物，谢谢六位，然后再谢谢温迪。谢谢真实，对，谢谢，请法师给点关注，谢谢法师的真实。然后就是在直播间的朋友们，你必须要给手上有的时候的点关注，就是点关注给我，最重要的是这点。然后还有就是现场的中国香港新人，他在哪儿？啊，谢谢中国香港新人，他都在这边，他平常拍我萤火虫了，好很多了。OK。是吗？谢谢中国香港新人，你好。谢谢，大家必须给中国香港新人给他点过去了，给他鼓掌。就是他拍我的段子，上快手的时候已经很热门，已经很多朋友对我更加是认识。
中國香港先緣，佢咧平時佢擺好多關於我嘅片啦，上去快手嘅，咁令到咧嗰啲片段咧好多時都上到熱門，非常感謝。還有就是我們唱歌的時候，他都是在旁邊給我們一些飲料，給買啲嘢幫飲嘅。好，李美工，李美有什麼都要聽啊，尤其是直播間啊，我要好好的照顧你們。喜歡你喎，又真。我首先要他們，你已經唱過《好心分手》了。追光者。啊？追光者。追光者不太曉得。追光者。我有聽過，但是不太熟，我怕唱得不好，所以我下次再給你唱。對不起啊，謝謝。勇氣，那你好，我就唱勇氣好不好？勇氣好嗎？等一下，我们在走歌曲。我刚才我没有音乐唱歌的时候有合格吗？合格吗 ？OK 吗？没有音乐。Passing， 谢谢。可以吗？好，我现在再给大家唱一首《勇气》。从没怎么这么决定，别人怎么说我不理，只要你也一样的决定。我愿意天涯海角都随你去，我知道一切不容易，我的心已经温习随不自禁，最怕你忽然说要放弃。爱真的需要勇气来面对流言蜚语，只要你一个眼神肯定，我的爱就有意义。我们都需要勇气去相信会在一起，人潮拥挤我能感觉你放在我手心里，你的真心。终于做了这个决定，别人怎么说我不理，只要你也一样的肯定。我愿意天涯海角都随你去，我知道一切不容易，我的心一直温习水不自禁，最怕你忽然说要放弃。爱真的需要勇气来面对流言蜚语，只要你一个眼神肯定，我的爱就有意义。我们都需要勇气去相信会在一起，人潮拥挤我能感觉你放在我手心里，你的真心。如果我的天真任性会不小心伤害了你，你能不能温柔提醒我，虽然心太急，更害怕错过你。爱真的需要勇气来面对流言蜚语，只要你一个眼神肯定，我的爱就有意义。我们都需要勇气去相信会在一起，人潮拥挤我能感觉你放在我手心里，你的真心。我知道难得有情人，我刚才说要唱，谢谢大家那个嘛，勇气，还有就是难得有情人啊，难得有情人。平常大家都很小心会听我清唱那些歌曲，这些歌曲都是比较有音乐的部分比较好听，让我用掉音乐的时候唱给你们听，只许一次。还有就是刚才送礼物的时候，朋友，谢谢在直播间送礼物的朋友，必须给左上角的所有的朋友点关注，榜一到榜六或者是最左边那个朋友都是我们会给我关注信，你们听得懂我说什么？听懂啊？哎呀，我说这个是大美女啊，你们不笑我。再见，老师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再见，老师。拜拜，张英。好，我继续。难得有情人。
你们明天，你们有值班过吗？明天要上班吗？要啊，不会啊，来喽，难得有情人，不背。如早春初醒，催促我的心，总不可再等。何曾对方那岁月，空出了痴心，令人动心。幸福的光阴，它不会变心，总不可再等。情缘亦远亦近，尽交错一生，情侣爱得更深。甜蜜地与爱人风里飞奔，高声欢呼你有情，不枉这生。一生你愿意，一生我愿意，竟天我再没遗憾。明月眸里照人，相爱相赠。造成了加满雨风筝，再加一首歌在直播间里面的朋友点唱，我就完成今天晚上的表演，所以没有一点就是刚才有意外。然后现在我送给大家的是，那谢谢谢谢南天女孩之男送来的棒棒糖，谢谢谢谢丽玉送来的礼物，么么哒。有一个人曾让我知道，寄生于世上，仍是那么好。他的一双臂弯，令我没苦恼。他使我自豪。我跟那人曾无面倾诉。也跟他笑过，长夜变清早。可惜他必须要走，剩我共身影，长夜泪拥抱。来又如风，离又如风，或世事通通不过是场梦。人在途中，人在时空。相识也许不过擦过梦中，来又如风，离又如风，和我亦不应在这般心痛。但我不过是人非梦，总有些真笑亦有心痛。有一个人曾让我知道，寄生于世上，仍是那么好。可惜他必须要走，剩我共身影，长夜里拥抱。来又如风，离又如风，或世事通通不过是场梦。人在途中，人在时空。相识也许不过擦过梦中，来又如风，黑夜匆匆，来我亦不应在这般心痛。但我不过是人非梦，总有些真笑亦有真痛。有我心痛，独夜孤独，今天暖风吹过亦有点。
谢。最后一首歌手太难过啊，最后一首歌曲就要广播，最后一首歌曲。直播间有没有朋友要听最后一首歌？抖音直播已经唱过两遍了，然后有没有其他歌要听啊？对，刚才那首是王菲的《如风》。你们没有点唱的话，我自己来了，我就唱。这一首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谢谢温迪。好，一首歌就是。我准备要唱了，我准备要唱了，你也讲，大家应该都听过了。今天我寒夜里看雪飘过，怀着冷却了的心窝飘远方，风雨里追赶，梦里分不清影踪，天空海阔，你与我。好变多少次，迎着冷眼与嘲笑，从没有放弃过心中的理想。一刹那仿佛若有所失的感觉，不知不觉已变淡，心里爱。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，哪会怕有一天会跌倒？背弃了理想，谁人都可以，哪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？今天我寒夜里看雪飘过，怀着冷却了的心窝飘远方，风雨里追赶，梦里分不清影踪，天空海阔，你与我可会变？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，哪会怕有一天会跌倒？仍然自由自我，永远高唱我歌，走遍千里。原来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。